先生，你走龙凤吗？哎，是嘛，都好几年了没来看我那个老表，就住到你们这儿嘉陵后。住在我们家里哈？哎，哪个哟？嘿，张约翰，张老表。哦，张伯伯是你老表嗦？啊，哎呀，他刚刚才在我这儿坐了去耍了哈哈。是啊。你事先啷个没通知他一声呢？哎呀，我这回到重庆来出差，顺便来看他，就没有打电话惊动他。哦。你找得到噻，住在那个里面。哎，还有点印象，找得到。你公司我看呢，263。哦，好，那你找我。哎，先生，你那个东西是买些去看张伯伯的啊？不看他喂我自己吃。哦，张伯伯他不都不抽烟？他啥子不抽烟哦？他抽得凶得很，他不抽烟过吧？他没有抽烟了，我搬起来那阵他都没抽了。耶，算起来都有好多年了哦。是不是啊？嗯。哼，我们那天笑他，他把烟摘脱，三把把都摘得活。哎呀，没想到他这么大的决心。嗯。哎呀，那我这个烟买到。好，没得关系的，我给你退了就是了噻。哎呀，小妹妹，哈，你硬是会做生意，像你这样子肯定整法。那你给我换点那些嘛，补品嘛，啥子银耳、燕窝、人参。好嘛好嘛好嘛。你看那个可不可以？哦，要得要得。老年人吃那个比抽烟强嘛，你想得周到，想得周到。我给你装进去哈。好好好。要把钱退给你。哦。哎呀，给你添麻烦了。哎，是的。好好好。我给你捆钱哈。哎哎。哎，老先生，我觉得你很面熟个。哦，你是那个林涛呀？哎，不不不不，里面还有个大坨。我啷个把人说成一坨一坨的了哇？不是，你肚子没得他大。我不知道。哎，老先生，你是不是在那个老客客栈里头演你那个火滚咯？哎，你啷个滚到我们家里回来了嘛？我一激动啊，我都爱乱说话。哎，老先生，你不要生气哈。不不不不，生啥气？哎呀，只要你喜欢看我的演出就对噻。喜欢看咯。老先生，我不晓得说错话没得哈。我再问你，你是不是演那个抓壮丁里头那个王保长？我啊，哎，像我，很像。我确实演过王保长，不过呢，我是演的那个《王大爷新传》的王保长。哦，哎呀，你这个妹妹还有点记性。我看过的噻。哦。哎呀，老先生，你倒好哦，现在演戏也越演越多，哎，人也越来越出名了，大家都认得到你。哎，想起啊。我们以前还是同行。哦，你也是搞演出的？我以前是川剧团的。哦，哎，你咋个改行了呢？哎呀，你这么好的条件，好可惜哦。哪里嘛，我们现在那个川剧哪里有你们电视剧能够吃香嘛？没得法噻，为了生活，看嘛，开个那个小卖部。哎，是难倒是，这个舞台小人生，人生大舞台，演啥子角色？影响不到你我自己噻。不过呢，俗话说，高薪不如高官，高官不如高寿，高寿当不得高薪。你只要凭劳动吃饭，高薪就对噻。嗯，对头对头。哎呀，不过啊，你的条件这么好，比我漂亮到哪儿去了？你搞演员嘛不错嘛，哎，本事不要丢了，说不定哪天，哎，川剧还要红一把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哪个看得到？那个时候啊，你还要墩儿。凉一股。哎呀，等我们川剧都兴旺了噻，怕我都成老太婆了。老太婆了，说得那么悲观，你啊，还像那个黄果树上才冒出来的包包，嫩闪闪的，年轻得很。哎呀，老先生真是会说话。哎呦呦呦呦，老先生老先生的，你把我抽那么高绊下来，好痛哦。老师老师。哦，那还差不多。我叫廖小轩。嗯。我们成都观众就爱喊我。王大爷，哦，王大爷，哎，王大爷听起来可以，亲人，哎，王大爷，你慢点走哦，哦，要得要得，哎，照顾你生意哈，好好好，嗯，好。倩儿，哎，在忙什么？嗯，没有。今天晚上请你看演出，我不去看，你喜欢你那些港台明星，我又不感兴趣，我不去。那里是港台明星嘛，是在那个十年剧场看那个喜剧明星廖小轩老师的专场演出。
真的啊？哎，有笑没得？哟，高兴的那个样儿哟！你看嘛，我就晓得你喜欢看喜剧嘛。开始。哎，对的，为了你，我专门去买了两张黑市票。买黑市票？恁个贵，哪喊你去买的哦？没得好贵，你才那个。才好多嘛？50块钱张个嘛。要去啊，我请客。哎呀，不存在，你拿我拿都是一回事。哎呀，哪个说的嘛？我嘛，好不惜要了个摊摊的噻，有两个稀饭钱，要高消费嘛，我来省到噻，来拿到。哎呀，没得啥子，牌儿牌我输得起。哎呀，你不拿的话，我不去哈。啊，拿到拿到。哟，你都舍得不起哟。我跟你说嘛，看廖小圈老师的表演啊，过瘾得很。你晓不晓得他都是演那个王保长出的名，别个在成都大街小巷都喊他喊王大爷。哎，我跟你说嘛，哎，苏三老学给你看嘛。三安嫂子，先二金眼目下，哎，鱼吃完那块婆娘。哎呀，你跟你学得好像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嘛。刚刚廖老师还在外头买了东西的，在你那里买的东西？是啊。你认错人没得哦？我会认错嘛？别个是在外头买东西噻。我说嘛，结果张伯伯耶，跟他两个是老表，他在外头买些东西去看张伯伯去了，现在都在张伯伯屋头耍。真的啊？嗯。哎，那我去看下呢？哎，我粗拢看一下，那些大明星究竟像个啥子样子？哎，我要去学那些追星族。哎，找他给我签个字。你那个豆腐干块块那个大一个签字的本本，不把别个哑巴笑落了哦。哎，别个喜剧嘛，都是要搞笑才作数噻。搞笑，光搞笑还不得行。别个喜剧，笑里面你学完，深得很。有好生嘛？你买嘉陵江的随身嘛？哎呀，只不过是哈几根个嘛，哈笑就作数。宝气，懂也不懂嘛，哈笑都作数。哎，一天还得学那样学那样，以为他懂完了。哎哎，白小娟，啊，哎，等等啊，那个嘛，你今天下班下得恁个早啊？今天晚上我要看银翠了，专门请你加个。你们不晓得啊？今天晚上啊，有那个著名的喜剧演员呢，廖小轩的专场演出哦，我非他九牛二虎之一，搞到两张黑市票。哦，你也买的黑市票啊？在哪里买的嘛？那一在哪里买的嘛？梵蒂冈。耶！我猜疑就是。哎，结果你们都是在梵蒂冈那点买的嗦。哎。梵蒂冈硬是有点烦呢，现在当起票存出来了。哎，他跟我说的，他在别个手上打过来的，卖给我们一分钱都没赚给。你信他的，分钱不赚，他搞起来耍呀？哎，当真的，他说是内部邮递啊，叫弄的成本价高。恁个说起来的话，外头那些黑市票还要贵些哦。那当然喽。哎，不过是倒是哈，你要像廖老师那些著名的喜剧明星，他们出场费肯定是万万子，那些钱从哪里来嘛？还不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。哎，这个是的。哎呀，因为现在是市场经济噻，那个音乐嘛，他名气越大，要的钱嘛，他就越多噻。哎，青儿，你干脆早点收拾，我们都一起去噻。哎，要得，我现在都去把门关了，然后我出去买点东西，我们在外头一起吃饭，他帮我洗鞋。要得要得，我去看门一回来，没得。李老栓，你借钱不还，还抓师傅脸，你硬是把老子骂干了。哪个把你骂干了？你是哪个？哪来的？哎呀呀呀，大嫂，我不是在说你，我是在说李老栓。李老栓？哎呀，我们家里还那个李老栓了，不要死了好多年了。你还能骂别个啥子？哎，人都死了，你还在那啥子赔火钱呢？哎，你睡醒了哇？那阵想起。好了，大嫂，我不是说的嘉陵号的李老栓，我是说的那个抓壮点的李老栓。抓壮点？哦。哎，
那个是旧社会的转账点噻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们那个李老栓呐，得了肺痨病死的。哦，你看他去当壮点，哎呀，好可怜哦，连皮带那个肉，怕才50多斤。哎，只不过啊，他解放前士气，遭吃了几回军饷，哎，看到起了那个碗都端不稳，后头都把他推回来了。嘿，不晓得是哪个的，过几天了又遭抓起去了。哦，哎，后来呢？后来他都成了壮丁专业户，哪一家呀就贪到壮丁，好，都拿几个钱给他，都喊他去抵到去。哎，有趣有趣有趣。哎，你说，你记啥子？嗯，记下来啊，对于我来说总有大用。哦，你是来收集那个民间的偏方嗦？偏方？可以这样子说，可以这样说。哎，这个老百姓口头流传出来的东西啊，都是些真情实感的，比那些胡编乱造的好到天上去了。嗯，哎，那你那些偏方医些啥子病嘛？医病？哎，可以说是医病。医啥子病都可以医，最主要是医忧愁病。忧愁病啊？哎，忧愁病你又开啥子方子啊？啥子方子？忧愁病吗？就喊他笑哈子嘛，这个哎叫做笑方。笑方，笑方啊！我还没听他说个笑方。这个是有啥子嘛？你一个人心头不高兴，你给他开个处方，让他笑一笑，哎，就好比那个药到病除，他只要高兴就对了噻。哎呀，人家俗话说啊，高兴不如高官。高官不如高寿，高寿不如高兴。人啊，就是要高高兴兴的工作，高高兴兴的生活。嗯，对对对对对。你也开个那个方子，等我笑一下嘛。嗯，那我都服了你了。给你开张处方，你心头有啥子病咯？哎呀，哪里瞒事？我们家里孩的人，哎，居然还要拿50块钱出来买啥子黑市票，看那个啥子孝兴小品专场。哎，你说嘛，现在的票哪里卖到那个贵嘛？那个不活抢人嘛？啷个瞒事？50块钱一张的票？是噻。哪个卖的啊？哪个？哎，说是啥子？哎呀，大孝兴尿罐儿，硬是要不到台了。哎，那位师傅，喜不喜欢看小品？哎，今天是那个著名喜剧演员哎廖小轩的专场演出，机会确实难得，票就只是那几张了。嗯，哦，廖小轩，哎，我哪个没听他说过呢？还跟廖小轩都没听说过，可惜可惜，别个是著名喜剧演员。哦，哎，你看过他的演出啊？我不但看过他的演出，我和他还是拜把兄弟。哎，不然那么好的票，啷子会用到我来搞到嘛？哦，你口气还大呢，你跟他是拜把兄弟。哼，我问你，哎，他啥样子啊？他，廖小轩嘛。啊，那个个子高高的。嗯。不，矮矮的，那个身材胖胖的。瘦瘦，哎呀，反正是那个浓眉大眼，披肩长发，哎，头发比我的头发还要长，还要巴适，哎，戴个那个宽边墨镜，舒服惨了。哦哟，你说的是黑社会的杀手吗？还是港台歌星咯？对头对头，哎，跟那个香港歌星呐，哎，港台杀手啊，哎，差不多差不多。哎，你到底买不买哟？好多钱张？过两公子还说那句啥子？优惠价，优惠价，打本钱，60块钱，保证假票。60？喝的是王八。哼，我听到说那个廖先生都罢演了，观众都在喊退票了。你听到他说的哦？这，没得那些事的哟。哼，你自己到剧场门口去看嘛，布告都扒出来了。工商局、税务局还要来你嘛？哼！不，
可能噻，我不信，我要去看一下。哎呀，站长，不要跑，不要跑，慢点，这边来。好嘛，你基本搞啥子兵团的？哎，过来，你跑。小鲁，说到学艺，哼，录了你好久了。你门门门整熟人，高价倒卖黑市票，还是路一不有点钱花了。对头，退出。哎呀，你们听我说嘛，是我一个在广告公司当经理的朋友在主持这场演出，他说让我发点小财，叫他批发给我那些票，哪个龟儿赚了你们一分钱？你晓不晓得，那是献爱心助学立言，那个演出的收入全部都要捐给希望工程。你们那些黑心子烂萝卜，去扶贫的钱都要想赚，你的黑了良心了你。我哪里晓得那些嘛？我连廖小轩是哪个我都晓不得，我不是为了找几个撮撮钱，乱吹气。你们喊退嘛就退嘛，真是。快点。来。哎，嬷嬷，那个啷个要得呀？哎，我把钱退给你们了，那我个打本钱的，又去喊哪个退呀？你去找你那个当经理老朋友噻。你去找他，他一天像个三脚猫一样，那就是找到了吗？那个皮包头嘛，也没得几个钱的嘛。你那个啥子公司哦？皮包公司啊？皮包倒不是哦，是个空壳壳公司。哎，租了一间房子，请了几个秋儿，挂几个牌牌，欠起一屁股两肋巴的烂账，成天就是拆东墙补西墙，按下几个葫芦起那个票，我算是倒了八辈子的霉了。你明明晓得他是那种角色，你啷个去跟人家过啊？我啷个想到他会没到老朋友的身上嘛？哎，他还说看到老朋友的面子上，给你个找钱的机会，哪晓得里头还有那么大的机关？哎呀，那些我们不管，你把钱退给我。对头，就是你不还有我的。那你那个啥子内部有点喽，一个内部间谍还差不多。快点，快点喽。快点喽呀！五十块钱一张，一百块钱的两张。哎呀，那就咋了？可以摸我的。看到的跟你的。那哦，哎，那的两张。那哦，对对对，哎，我跟你们说哈，那个钱是退给你们了哈，你们莫拿出去乱说。要是那些熟人都来喊我退钱，那不把我扯成麻花了，该咋？那，你打算啷个办呢？现在只有躲起来了噻。哎，那个躲不是个办法噻，唯一的办法还是去找你那个老朋友，把他找到去，把钱退了。没办法的，只有先躲过那阵再说。经理，我没得来找你，你倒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你把我害得好惨呐、啊！把票钱还给我，那辈子不跟你打交道了。方队啊，我是还你啥子票钱喽？我们先前嘛是讲好的的嘛，你那阵来打红牌，我去找哪个？那个嘛，都跟那个打麻将一样噻，愿赌服输啊。那你今天是走不到路，嘿嘿，空了吹哟、哦。这。你高价倒卖黑市票，你晓得你是犯法的哦。走，大家把他抓来拍快点。走，范德刚，看到我们老朋友的面子上嘛，求那位代表放我一马呀！我现在是着急得很呐、啊，今天晚上的演出出了问题呀、啊，我是要我的命喽。喊你退个钱就要你的命。你把你赚的那些黑钱退了不就可平了哇、啊？哎，不是的，你不晓得哟。刚刚那个廖小轩给我打电话呀，说他今天晚上罢演，他不演了呀，而且要去找那个工商税务来理骂我。你看，我那个得了哇？我只有找到他噻，你们看到他没有？你硬是烧香找错了庙门。哎，他哪会到我们嘉陵行来嘛？哎，不，刚才他给我打电话说啊，他到那个嘉陵行他那个亲戚屋头来了，他喊我来谈判的哥。他啷个跟你说的嘛？他说的那些条件我都答应了，都是把所有的那个非法所得全部捐给那个希望工程了。但是今天晚上那个演出他一定要演呐，他要是不演，我们那个公司都遭他呀，都遭罚款了，要罚得我倾家荡产的哟。嗯，矿经理，
老子今天要办你。办嘛，两办。嗯，你说的是啥子呢？两办。好，你会说话。哼，两办好吗？我就给你个延续活罗布斯两办，我要你今天才认得到我。我走了。哎，不，走不得，走不得，老人家，老人家走不得。哎呀，我说那个意思啊，是说你说啷个办嘛，我就啷个办噻，哪里是啷个？哦，这还差不多。哼，那么你好生给老子听到。我洗耳恭听呢。哼，你阳奉阴违，你暗度陈仓，你黑市倒卖，你欺上瞒下，你谋取暴利，你简直是无愧吃煤炭，黑心王八蛋。我悔过，我退赔，我捐赠，我检讨。这两句话倒还可以入耳。那廖先生今天晚上的演出啊？照演不误。哎呀，谢天谢地啊！胡先生，我先有个条件。啥子条件？你尽管说啊，我全部照办喽。那个算盘呢？算盘，算了算了。我这里有洋算盘。你自己说。你就打你卖了2000张这个黑市票，1张50，10张500，你赚了好多的钱啊！把这个场租开支除掉，你先去拿张支票来，填上这个希望工程的账号，拿给我，查到起。今天黑不然啊，哼，就演不成。哎，廖先生，是恁个的啊！我，你看嘛，我今天没带支票啊！你看那个包包都是个空的、啊。不得行，马上回去办。好，那1000万莫走哦！啊，我马上就来哈，马上来哈！瞧了我老人家，千万莫走哈！啊，我来，我快点走啊！他没动，我这个王保长当真话是你那个保长的。钱儿。他是哪一个嘛？啷个几句话都把那个矿经理说服了哇、啊？哎呀，要噻，他不是今天晚上要演出那个喜剧明星廖小轩老师噻？哎呀，你一会儿又是王保长，一会儿你又是个赵社子，一会儿又说肯定搞定，这都是你说，是才被戏中演的王保长那个角色噻。我是我的说，哎呀，搞半天你就是来不得了，你就是廖小仙儿说，哎，我跟你们讲嘛。我还想卖票给他。你呀，你这个就是撞到枪口上了。别个这才是真正的明星，一分钱不要，全部捐献给希望工程，令人钦佩呀。哎，现在我来宣布啊，我的表弟说了，今天晚上他请客，票钱呢都由他出了啊。扯皮两斤不过是鸡毛蒜皮，有眼光看不惯心事少，老子有老金本领，拉小弟说到九斤两二十斤十斤，翻开报纸福利彩票抽了大奖，该发邻居，打开电视又看到黄的球迷。
世界永渐继续下去，管他有说东说西，我